女孩叫日菜子，从小生活在海边城镇，所以冲浪成了她最大的乐趣。为此，高中毕业后的日菜子瞒着父母，偷偷报考了家乡的海洋大学。而她在浪尖挥洒青春的模样，被消防站楼顶的男孩们看在眼里。阿岗笃定地告诉好友，这个女孩是我的英雄。然而，就是这般阳光自信的日菜子，却把生活过得一团糟。没有了妈妈的照料，她甚至连蛋包饭都做不好。这天晚上，一群不良少年在废弃大楼上燃放烟花，4溅的火星恰巧点燃了日菜子的公寓。由于阳台上堆放着杂物，火势瞬间蔓延了起来。睡梦中的日菜子被浓烟呛醒，当她抱着心爱的冲浪板逃出房间时，却错过了最后一班逃生电梯。慌乱中，日菜子只好朝着暂时安全的楼顶跑去。与此同时，附近的消防站也接到了消息，第一时间便锁定了火灾位置。山葵告诉阿岗，你的英雄小姐就住在那里。当消防员赶到现场后，烟花的绽放还未停止，开井、接水、喷射，连续作业一气呵成。此刻，火势已经蔓延到了整个公寓，住户都疏散到了1楼，只有8楼的一名女性尚未确认。危急时刻，盛放的烟火中出现了一个犹如神明般的身影。日菜子愣住了，他还从未见过如此帅气的消防员。就这样，女孩被阿岗成功救下。可当菜子不停地感谢他时，对方却说：“我应该谢谢你才对。”这让菜子感到很好奇。为了报答阿岗，菜子愉快地答应了下来。车顶的冲浪板在阳光的反射下显得格外浪漫。阿岗温柔地叮嘱女孩，即使从8楼搬到了2楼，平时的防火意识也不能马虎。这时，日菜子发现车里的挂件居然是江豚，就和自己冲浪板上的那个一模一样，好感度瞬间拉升，就连喜欢听的歌曲也是同一首。果然，相互吸引的不只是异性，而是可以同频共振的灵魂。阿岗虽然是个消防员，身体素质也相当不错，可第一次冲浪的他显得尤为笨拙，没过多久就累得气喘吁吁。然而令日菜子没想到的是，阿岗的厨艺居然出奇的好，不仅对现磨咖啡了如指掌，鸡蛋三明治更是美味绝伦，当然还有恰到好处的撩妹技巧，总是弄得他脸颊泛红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两人的关系越来越近。都说爱情最美好的阶段是暧昧期，或许只有体验过的人才懂。菜子每天会关注阿岗的动态，而阿岗也会对着菜子的照片发呆。他们一起冲浪，一起赏花，一起兜风，一起看电影，大口的比赛吃汉堡，挑选可爱的江豚挂件。那天的夕阳格外浪漫，两人第一次十指相扣，吻上了彼此的嘴唇。后来的日子里，阿岗和菜子的爱情迅速升温，他们去了远方旅行，看不同的烟火大会。在外人看来，这对情侣简直甜到发苦，因为阿岗的眼里根本看不进别的女孩，仿佛菜子就是他的全世界。生日这天，菜子送给阿岗一个巨大的充气江豚，两人一起合照留念，度过了独属情侣间的美好时光。阿岗有个脾气古怪的妹妹，她似乎不太喜欢菜子，并且说只有傻瓜才会谈恋爱。菜子非但没有生气，反而觉得杨子真的好可爱。阿岗觉得自己能找到如此善解人意的女朋友，简直是上天的眷顾。圣诞前夜，他们去了被誉为情侣圣地的大楼，广播里播送着其他情侣的告白。听说只要向主持人预约，就可以读出想说的话。菜子觉得这样真的好浪漫。看着写满爱情的恋人墙，菜子也拿笔写下了自己的名字。然而他觉得阿岗的名字真的好难写。岗调侃菜子，以后跟我姓可怎么办呢？这令他羞涩不已。随后两人一起合照，然后挂上了象征着永不分离的同心锁。这时窗外突然漫起了雪花，菜子兴奋地告诉阿岗，大雪过后会出现漂亮的海浪，传说只要能乘上它，就可以实现许下的愿望。不过遗憾的是，他明天还要打工。而这句话被阿岗深深地记在了心里。那晚两人都没有回家，他们在厚厚的积雪中搭起帐篷。阿岗为菜子做了他最爱吃的蛋包饭。乘上生活的海浪后，不管什么事，菜子都格外的依赖阿岗。他也希望自己能像阿岗那样，可以找到擅长的事与未来。隔天清晨，菜子在打理花店时，突然收到了阿岗发来的消息，他居然独自去了大海冲浪。菜子生气地抱怨着，而阿岗在编辑回信的时候，突然看到有人溺水，便毫不犹豫地冲了进去。此时，菜子手中的花盆突然摔碎在了地上，隐隐不安的感觉袭上心头。他顾不得花店的工作，连忙骑车冲向了那片海滩。看到岸边的救援车时，菜子不由得害怕起来。他祈祷阿岗千万不要出事。然而他的汽车上已经覆盖了一层厚厚的积雪。恍恍惚惚中，菜子看到了那张残破的冲浪板，他瞬间心痛地昏厥了过去。溺水的男孩得救了，可阿岗却失去了年轻的生命。不久后，日菜子搬了家，或许离大海远一点，心痛的感觉就会减轻一些。
可他还是会不停地拨打阿岗的电话，即使另一边永远不会回应。杨子和山葵送来了阿岗的遗物，看到这些，菜子的泪水瞬间憋满了眼眶，而山葵却早已哭得泣不成声。他从来没有想过，有一天救的人会是师兄。如果自己能够早一点知道，或许阿岗就不会牺牲。阿岗，你明明说过要永远在我身边，为什么要做出这么残忍的事？菜子的情绪再一次崩溃了，他很想知道出事那天阿岗究竟想要告诉自己什么。可他尝试了各种组合的密码，自己的生日、阿岗的生日、各种第一次的纪念日，可惜全都不对。杨子和山葵担心菜子抑郁，便约他出来散心。怎料那间熟悉的咖啡店里突然播放起了阿岗最喜欢的歌曲，睹物思人的菜子不由得哼唱起来。突然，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逝去的阿岗居然出现在了水杯里。妹妹劝菜子清醒一点，接受哥哥不会回来的事实，可菜子却觉得自己看到的阿岗无比真实。慢慢的，菜子发现只要唱起那首歌，阿岗就会出现在水里。她将这件事告诉了闺蜜，然而她们都觉得菜子疯了。为了验证这一猜想，菜子来到附近最大的水库，然后毫不犹豫地跳了进去。这一次，她在水中真真切切地看到了阿岗。虽然不能触碰到对方，但这也给了菜子重新生活下去的希望。菜子连忙询问阿岗的手机密码，但他似乎有些不好意思，然后找各种理由拒绝了。隔天，菜子买了一个好看的水瓶，带着阿岗去看了消防队的同事。山葵看到菜子奇怪的模样，担心她真的永远无法走出阴影。从那天起，菜子点餐都会要双份的，即便周围的人都拿她当自言自语的怪人。后来，菜子带着阿岗去海边看了日落，俯瞰城市的夜景，以及情侣圣地打卡。为了能够触碰阿岗，菜子把充气江豚注满了水，他们就像从前那样，一起跳舞，一起逛街，一起买衣服，一起唱歌，就连坐电车都是买2张票。直到有一天，菜子不小心摔倒，却被另一个男生扶起。阿岗突然意识到，如今的自己什么都做不了，如果一直这样下去，菜子该如何面对接下来的人生？于是，阿岗对菜子说：“我希望再看一次你冲浪的样子。”然而现在的菜子早已失去了乘风破浪的勇气。阿岗溺水而亡留给他的伤疤实在太深太深，甚至对未来都是无比迷茫的。这天，山葵突然抱着鲜花向菜子表白，原来他早就喜欢上了菜子。公寓着火的那天，其实山葵也冲到了楼顶，他多么希望拯救心爱之人的是自己而不是师兄。菜子吓坏了，他连忙冲进洗手间，从马桶里召唤出了岗。然而岗却表示，山葵是个值得托付的人，只要菜子愿意，他不会反对。然而菜子的眼泪快要憋不住了，虽然不能牵手不能拥抱，但只要能和阿岗在一起就已经足够了。菜子的情绪逐渐失控，他已经承受了一次失去阿岗的痛苦，如何能面对再来一次的伤痛呢？菜子哭喊着跑了出去。突然，不远处的货车发生了碰撞，爆炸产生的大火瞬间蔓延开来。山葵连忙护住菜子，可菜子却说阿岗在的话一定会去救人，而不是眼睁睁地看着。他不顾一切地召唤出了岗，大火成功扑灭。然而这一次似乎消耗了太多能量，阿岗变得非常虚弱，险些被撕裂在了高空。日菜子哭喊着阿岗的名字，可山葵却大声吼道：“虽然我们都不愿承认，可师兄确实已经不在了，这世上根本没有幽灵。”菜子挣脱了山葵，一路哭泣着跑回家，紧接着把江豚注满了水。谢天谢地，阿岗总算没有消失。从那天起，菜子强忍着思念的苦，她不敢轻易叫岗出现，生怕再一次弄丢心爱的男孩。后来菜子得知阿岗的妹妹去了那间咖啡店打工，原来这个平日里大大咧咧的女孩心里却无比爱自己的哥哥。她想帮阿岗实现遗愿，等毕业了开一间咖啡馆，所以趁着假期学手艺。经过这次谈心，两人的关系缓和了许多。菜子也第一次去了阿岗的家里吊唁。其实，在葬礼那天，菜子实在无法承受剧烈的心痛，这才掩面躲了起来。妹妹告诉菜子，哥哥看起来总是一脸轻松，所以经常被误以为他是个天才，什么都会做。可只有我知道他有多么努力，因为爸妈工作的原因，所以从小都是哥哥给他做晚饭。刚开始做的超级难吃，但哥哥会照着食谱不断练习，后来就做得越来越好了。哥哥去世以后，家里来了很多人吊唁，他们都说自己曾经接受过阿岗的帮助，而帮助别人也被哥哥奉为了人生目标。他之所以这么做，是因为小时候溺水时被一个比他还小的女孩救起，哥哥总说他是我的英雄。当菜子看到照片时，男孩泳裤上的小乌龟让他意识到了什么，然后飞快地冲回家里，让妈妈找出了当年自己救人的报纸。2006年8月8日，像水日菜子救起了溺水的小男孩，因此还上了当天的新闻。而那个小男孩就是自己死去的男友雏鹰宿岗。那首两人最爱的歌曲，恰好是海滩上播放的那支。而阿岗被救起的恍惚间，记住的是菜子冲浪板上的江豚图案。原来所有的缘分早已注定，那天是岗重生的日子，也是他生命中最重要的一天。菜子意识到手机密码或许就是这天，他颤抖地将数字按了下去。这一次，手机终于被打开了。
蔡子也如愿看到了阿岗为发送的那条短信，知道真相的蔡子强忍着眼泪，或许仰起头才能让心痛不那么剧烈。他决定为阿岗做点什么，于是便报考了当地的救生员。虽然每次做人工呼吸，蔡子都会把假人看成溺水的阿岗，可为了继承男友的遗志，蔡子不得不变得坚强起来。不久后，杨子也鼓起勇气，向山葵说出了那句藏在心里的我爱你。所有人的生活似乎都在慢慢步入正轨。然而这天的咖啡店里出现了当年燃放烟花引起火灾的不良少年。今天是圣诞前夜，不良少年的计划恰好被传菜口的杨子听个正着，这令他非常气愤，于是便带着蔡子一路跟了上去。途中他还偷偷拍下了混混们的样貌，然而山葵却一直联系不上。蔡子劝说妹妹立刻报警，可杨子打算拍下证据后再交给警察。很快，圣诞节的钟声如约敲响，烟花也随之冲上了夜空。在喧闹的欢呼声中，溅出的火星毫无意外地点燃了这栋大楼。众人见状迅速逃跑，可杨子却在慌乱中不慎扭伤了脚。与此同时，山葵终于看到了杨子发来的信息，而此刻下达的出警位置正是杨子所说的那栋大楼。等消防队赶到现场，火势已经发展到无法控制的局面，普通的水枪根本扑灭不了这熊熊烈火。蔡子和妹妹也被困在了里面。他本想召唤阿岗出来，可蔡子却犹豫了，想要扑灭这般大火，必定会耗尽他所有的力量。此刻的杨子被吓得瑟瑟发抖，抽泣中喃喃念着哥哥的名字。蔡子心想，或许一切在冥冥之中早已注定，于是他忍痛将阿岗唤了出来。突然，巨大的水球从底部漫了上来，很快就包裹了整座大楼，一层一层熄灭着火焰。消防员全都被这样的奇观镇住了。杨子在看到哥哥的一瞬间，眼泪再也憋不住了。原来蔡子从来都没有说谎，那个对哥哥去世漠不关心的小丫头，终于卸下了厚厚的伪装。阿岗指引着他最爱的2个女孩，一路游向了天台。待大火全部熄灭以后，这股水就会像海浪一样退去。蔡子带着妹妹在惊涛骇浪中站了起来，滑行中紧紧握着阿岗的手。他知道这是最后一次了。看着蔡子平稳落地，阿岗的心愿终于完成。可他终归不属于这个世界，在一道神光中，岗逐渐消失在了天际。这一次，蔡子并没有哭，因为他遵守了约定，从此要一个人面对生活的海浪。时间过得很快，转眼就来到了1年后。圣诞节这晚，为了庆祝蔡子通过了救生员考试，杨子和山葵特意将他约了出来。蔡子依旧点了最爱吃的蛋包饭，但如今的他似乎走出了失去阿岗的痛苦，整个人充满着阳光的气息，看起来一切都释怀了。分别的时候，蔡子建议妹妹和山葵去一下情侣圣地。杨子幸福地牵着男友的手，告诉蔡子不谈恋爱的人才是傻瓜。两人离开后，一种莫名的落寞感袭上心头。对着池中清冽的水，蔡子下意识地哼唱起了那首歌。但阿岗再也不会出现了。突然，大楼的广播响了。ひなげしみなとさんから向水ひなこさんへのメッセージです。投稿は1年前ですね。ひなこ、メリークリスマス。これからのクリスマスはずっと一緒に過ごそう。ずっと、ずっと、ずっと。蔡子声嘶力竭地哭了，所有的委屈和心痛全都化作了泪水。他本以为时间可以治愈一切，但深深爱过的人怎么可能释怀？那些和阿岗爱过的记忆瞬间扑面而来。